讲真的啦，对岸的这个他们态度，我觉得真的会影响到明年总统的大选。因为对于很多民众而言，他有他的意识形态，但是我相信绝大部分台湾人都是不希望有战争的，当然，不管我的想法是如何，所以能够让我的亲朋好友不要上战场，我相信是大家的共识。我相信这个不管蓝绿白都是一样。但是这位美国空军上尉啊，这个吉米先生啊，这个让我觉得有点惊讶了。他说，美军官呢预估共军入侵的情况，台湾人有18%投降，20%逃走，78%抵抗。我认为78%抵抗太少了啦。这个我觉得应该会更多，如果真的打过来的话，这没得选择啦，这跟提纲到底啦。不是，这位大哥知不知道20%逃走？460万人，对，你告诉我台湾460万人能够逃？对，比新北市人还多。他不知道我们台湾怎么逃？台湾是个岛吗？对啊，所以我就坐游轮。对啊，没得逃。我光看那个20%逃跑，我怎么算400多万人？哎，400多万人怎么跑啊？你告诉我。所以我就说，他如果说30%投降，那也就罢了。20%逃跑，我觉得台湾恐怕没有这么多人有能力逃跑到其他国家去。所以我认为，两岸的问题绝对是我们接下来选举的重点。那我们第一个重点就是希望外国的人士能够尽量给台湾协助，不管世界各国都一样支持台湾，绝对是我们追求的目标。但是有一些很奇怪的言论，甚至是可能背于现实的言论，我觉得这些不需要特别多说，因为你讲说这个20%逃走，10%投降，这个对于整个台湾里面的氛围是好事吗？我认为有90%会抵抗啦，怎么只有70%抵抗？因为很多人先不管他愿意或不愿意，我们留在这个岛里面，我们留在台湾里面，我们本来就要为我们国家而守卫。所以讲出这种数字来，第一个我觉得不晓得怎么出来的，第二个数字麻烦算一下，实在是太不合理了。第三个，我们希望台湾不要有战争，所以这言论我觉得不需要多说，对台湾两岸的未来都没有任何的帮助。如果要讲说两岸之间，尤其最近对老共那个地方，包括他们的经济状况，包括尤其慧珍，第一个李克强的死到这，虽然他已经火化了，对，但你看在国际之间所有的媒体讲到这件事情，全部都是一堆的问号在那个里头。是李克强他的经济强，对，大家都知道。对，习近平对他会被追捧满了，也是因为他强，然后讲话太多吧，那什么6亿人啊，什么什么在一千那个贫穷线以下，类似这些。好，所以第一个，李克强这件事情对整个中国他会有什么样影响？第二个，习近平，所以经济对他很重要，他的新经济沙皇何立峰，这是何许人也？他真的能够把老共现在经济能够救起来吗？李强一直对不起，他们现在总理叫李强，李强，李克强已经挂了，对，现在叫李强，李强现在一直跟外资说来吧，来吧，来吧，哎，这不是你招招手，人家就来了。其实哦，其实讲到一个重点哦，李克强这件事情，他给全世界的震惊是远大于中国的想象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觉得就是说，李克强是第一把手，不用说嘛，人家北大而且是政治经济的博士哦，然后包括你不要说是他，连是当年的刘鹤在负责这相关的，刘鹤他也是哈佛的，人家是可以讲英文的，就是非常流利的。就他现在这个何立峰，据说从头到尾没讲过英文，那也没关系。但是呢，他从头到尾的整个从政之路，他从1985年、84年开始从政，其实就是担任习近平的副手。所以呢，他们就说这个他到底是不是经济的沙皇哦，不知道，但他肯定是习近平的心腹。OK， 好，所以他的最大功用呢，就是来完全执行习近平的意志。那其实刚提到为什么，就是说李克强的辞世或被自杀这件，或者是被心脏病这件事情，给大家的一个感觉是很不对劲哦。因为第一个，除了说过往这个他是团派的主张，主要的经济开放这个部分之外，第二件事情，前一阵子一直有个传闻，在那个北戴河会议的时候说，因为今年以来哦，整个数据所有经济数据都不好，甚至他们现在有六大数据还是七大数据都已经不公布了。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，就是说习近平面临到很大的一个内外的一个压力。然后在那一次北戴河，说一些连那一些70、80岁的一些党员们也指着他鼻子，就跟他说你这样子路是不行的。所以呢，这个时候莫名其妙李克强就死掉了。大家会认为说，是不是因为外国，尤其是外国会认为，如果习近平可以下来了，最佳的一个接棒人选其实就是李克强。所以呢，现在你要发现有一些新闻在出来，很有趣哦，就是李克强就是辞世新闻一出来之后，大概2-3天吧，中国一个媒体叫中声，就是那个中声的中声，就他上里面的话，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标题，就是美中关系要非常的稳定啊，要平稳这样慢慢行啊。哎，
习近平不是从头到尾就是主战派，要跟美国这边就搞得经济上的对立啊，各方面啊，还有台湾的问题等等等问题。为什么这个钟声会在这个时间点出了这样子的一个氛围？然后他们就说，这个钟声向来就是帮习近平讲出他真心话的。所以他们的意思是，当我干掉了最有可能取代我的人。所以呢，他在这个时间点，他反而在政治或经济上开始采取一个比较不对立、跟全世界招商战的态度，因为我的替代人选已经没了，只剩我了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可以坐下来好好谈。我相对来讲处于一个比较安全的状况，所以在经济上，我希望大家更能来这边中国投资。我们中国一样是世界工厂这样的角色。问题是你怎不管你怎么讲，人家看你连李克强都可以一个死因不明的情况之下就这样子没了。那其他外资会心里想说，那你吃人不吐骨头的，我去还得了？第二件事情，富士康。富士康现在查税已经不只是税的问题，前一阵子竟然还有媒体报道说，这个富士康有一个很被查的重点是在于他跟美国里应外合。这个跟美国里应外合这一点拉下去的话，它是可以上升到国安层级的。里应外合这几个字曾经用在谁身上？曾经又用在香港的当时的这些议员现在已经流亡了，就是罗冠聪啊这些人，他们那时候也不过就是接受美国的媒体采访，也不过是出席美国听证会，结果就被安上一个里应外合的一个大帽子。所以现在情况来了，如果连帮中国创汇3%多的一个富士康都可以被安上一个里应外合的帽子，现在门打开说，欢迎来，欢迎来，谁敢去啊 ？OK。